今年由台北市主办，每两年举办一次的全国原住民族运动会圣火传递，3月18日抵达最后一站基隆市，由基隆市政府教育处长刘美兰、原住民议员陈明健以及体育会理事长郑锦州等人率领南农国中体育班学生迎接圣火，并且为基隆市代表队加油，争取佳绩，目标在超越上一届基隆市拿下3金4银2铜的好成绩。这些呢，我们的各项的项目里面，12项里面，其实我们非常多项都有夺金的可能，也期待我们的选手呢能够发挥我们的潜能，然后呢为我们基隆市获得最大的一个那个好的成绩，一起来加油。当然我也是希望我们基隆市都能够勇夺第一啦，全力圆梦，一起完成我们所有全国原住民运动会的2年1度的一个盛事，一起加油加油。小爱爸爸基隆市长谢国良也先到现场致意，并且强调市政府非常关心原住民的各项事务，而许多原住民孩子在棒球方面都打得非常好，他将推动成立基隆市明星少棒队，为基隆市争光。这个传递圣火我觉得很有意义，那我们基隆对于原住民的各项事务跟活动我们都非常的关心，那我们也一直很想打造一个明星的少棒队，这一直是小爱爸爸的政见之一。那因为很多原住民孩子都打得非常好，所以未来我们也期待有很多优秀的原住民孩子能够加入我们这个明星少棒队的一个计划，这一直是我非常想做的一件事情。那我们会陆续的来一样一样的来推动。基隆市全国原住民族运动会代表队这次总共有366人，将参加包括传统拔河、田径等项目，比赛时间从3月24号到27号在台北市举行。记者吴俊松，基隆报道。